TPET 窗帘纵缝机可不停机，无缝衔接面料，全自动送料，自动纠偏，保证连续工作时的面料对齐，减少面料的浪费，节约成本。两侧自动修边，同时自动卷边，高效缝制。单双针链式，所示线迹均可实现，效率每分钟12到18米。缝制的产品线迹平整美观，可适用多种面料的缝制生产。全程电脑4幅控制系统，操作轻松简单，比传统工艺提升几倍的效率，大大提高缝制效率和质量。